它那个什么东西？啊，一样，就多了好几也型号啦，哇，真水呢。好，开口线 ，PU 的部分，是留开，开口，怎么这风扇油了？是，也愈做愈赞。很久没有装了，这应该是，这里开应该是安尼开开。哦，安尼开的啦，换管顶开的，这装唔着平还是装袂落啦。莫甲惊，哦，它就这样，哦，在，哎呦，安尼啦，安尼开始进，安尼甲装咧那边，哦。过去之后，然后我去啊，对，安夹进去尔啦，靠呀！底下研究几波，很久没有组电脑，真的真闹鬼。U 的这个 pin 我们就直接这样金刚组合来看一下，就这么整电脑打开，顺做一个扣。我这边拍片无好导呢，真歹电呢。嘿啊，我这有够歹导啦。点吐螺丝来底，然后就一个光碟机的卡槽，看这。全部打开就一个蜂鸣器，啊，不要旧的硬碟，我们要扩充2颗都锁上之后拖出来，注意，进组合，哦，切起之后啊螺丝把它锁死，就是这个啦，拉环，打开，我是讲哪有可能呢？对啊，所以它这个好像没有附，对啊，金刚组合，好，啊过来。夹进去，这个要到底，翻过来插进去，好，将线点就装了之后，在主机板要上呢，所以这一颗要拔起来移到这边，拿来扳出去，扳起来，圈距，瞬间装好，取出挡板哦，挡板就很简单嘛，就这个方向这样子哈，然后呢，它这里不像技术，看一下啊，这个做的非常 OK 哇，这个孔都哦对准，好，瞬间哦，螺丝都锁好之后。出去也绕鬼，这个头也过来了，另外也出来了。安尼应该是会使哦。这头前面板就直接从这里这样夹进去，再 USB O 哦13加，然后延伸过来这里啊。对了，延伸哦，这有一个防呆，这金刚组合，这位置就拍拍，换出写好进去了。这个有防呆片很难拍，但是我也成功了。所以再来这个，他们就有写了 reset 黑了炮再 reset， 哦，这小够歹打 ，PC 喇叭。15，这安尼，哦，正伫这，金刚组合好，完工，解开，连片打开了，这个线密密麻麻，很简单。然后这个以前容易去装错，现在还好。哦 ，PCE 长得一模一样，线瞬间整一下，线眼不见为净，盖上。唯一这有做这凹槽，应该是这样。今天，哦，你看。这样配线是不是很漂亮？金刚组合夹进去，接着叠起。盖板买晒，但是我感觉差袂介济啦。那库存风扇哦，全新的，然后后来把它嘴上开机啊呢，这个线接好，这无漂了，惊死！这到底什么情形？我奇怪为什么刚开始它会这样笨笨的？阿素斯820，阿素斯什么 L1 啊？哦，或者等落进来之后。这是 CPU 的，怎么820袂歹？发现可以用滑鼠，好 ，OK，组装文书电脑成功，谢谢收看。